你煮的什么小汉堡？你知道吗？边走边吃会被那个纠察队登记。所以我觉得打雷还要狂风暴雨，好冷。Hello， 我是小静，我们今天要去露营。我们先来家里附近的河堤整理一下装备。你在下装？你在准备装备啊？下装备。还有突然不知道怎么接啊，就是啊，我前2周不是去做挡囊手术吗？把胆切掉，现在已经第2周了，在家里休养有点太无聊了，所以还是很想要去露营。对。但医生是建议我不要这么快就拿重物。所以我们这次刚好趁这机会要做什么？挑战看看车路。好像没什么好挑战，就是试试看车路啊。对啦，因为车路不用下全部的装备，只要下煮饭的，然后跟天幕这样子，就不用搭帐篷这么辛苦。比较不会搬到重物。应该是吧？对。哦，那其实蛮多人问我们说，为什么突然这么积极拍一些露营的影片？主要是因为我们家人的车子后面空间不太够，然后我们一直只有看，然后都没有去执行露营。出最新的 Jet Space， 然后我就觉得很心动哦，所以我们在预购的时候就下定了。我们选的车型是8人座的。然后我们现在没有把后排座椅拿掉的状况下，也可以载很多装备。有在看我们的影片的人就知道，我们露营装备是没有在下的，就是常驻在上面的帐篷。加上大型行动电源，这样大概是2个成年人的大小，成年人的体重。那我看到很多人就是在私讯我们问说，这种厢车、货车会不会很耗油啊？但这次 Jet Space 它是自排8速嘛，它的油耗都蛮漂亮的。但我看到社团就有人也在玩实测，不用它数位仪表板油耗的数值大概多少，它是直接去算加满油，然后再开一阵子之后再去加满油去换算，我觉得蛮有趣的。所以我们等一下去新竹的时候可以顺便试试看这样子。你看我们不止这些装备，对，我们连这边还有放一些东西，里面还有，所以我们的负重算蛮大的。我也蛮好奇油耗多少。好，那我们就准备出发喽。好，那我们先去把油加满吧。来加油啦！95加满，加满就可以。已经跳了。OK， 好，可以。加完油，我们要出发啦。来补充一些网友的问题，就是为什么要买8人座？有时候跟一群朋友出去，或跟亲人出去，超过5个人，就会分成2台车。在上面讲一些好笑的话，或是一些议题，就没办法全部人都参与到，就变成要到达目的地之后再重新说，就觉得很可惜。有需求可以多载一些人，很棒啊。问说厢车去露营区的话方便吗？很多人都会觉得厢车会特别大，然后也会觉得特别长。其实 Jet Space 的设计啊，一般轿车还短，蛮敏捷，真的是敏捷啊，都蛮小巧。我们去露营区的，它的回转半径也很小，身材我觉得还蛮瘦的，就是我说宽度啦，3重的小巷子啊，都是进出非常方便的。3重就是比较多小巷子，对，很多小巷子。露营区有一些比较地形会比较高低起伏的，好像对低底盘的不友善。对，那 Jet Space 没有这个问题。它来当去露营的车子来说，我觉得很棒，空间又很大。爬很陡的山区嘞，它本身的动力我就觉得非常足够，陡到不行的那个你就开到 L 档，它的力量非常足够。马力，好，马力，路遥知马力。好，民主了。到比较偏僻的地方没有加油站，所以我们就决定先在这边加油。先在这附近找个加油站加一下。对啊，那前面就有一个加油站。哦，一样也是中油的，这样应该会比较准吧？一样加满。加没有？95加满。应该会加不多。停太前面。好，谢谢。抵达以后再算油耗给大家看。现在开始下雨了。第一次露营直接遇到下雨。OK 啊，今天一定有心理准备，没问题的。完蛋喽！是的。狂风暴雨。
我觉得这边的啊，我花湖美想说这里地怎么那么熟悉？因为上次的花湖美地露营区。我们路过它。好，我们路过这个。哎，这是不是没有三角锥啊？可以直接进去。对耶。上面写8分钟后就到了，所以离花湖美地很近。还要8分钟。我这次去的海拔比较高一点呢，1000。还是要灌水，因为我觉得我在下坡。等下就上坡了。到了野竹营地。哇，我们怎么去 ？C 区。因为我们可以在砧板区先休息。好像是，那边有一个鱼棚的。对啊，我们可以在那边。哦，到了。还下雨啊！虽然下雨，但是这还蛮爽的，还蛮舒服的。凉凉的。对啊。这里风景不错哦，蛮凉爽的。还有那个贩卖机哦，贩卖机。等下去营本部。一阵风，有点冷。要不要去躲雨啊？我们应该会先拿椅子去旁边那个雨棚坐一下，对啊。穿个外套。会冷哦。会滚啊！我们今天又包场了。对啊。领主打来说，今天只有我们这一组。好爽啊！等雨再小一点，我们就开始了。啊，我们还没讲价格。哦，对耶，我们价格多少？这边是野竹营地，然后平日950，这是我们那边啊。但是砧板好像是1200哦。砧板1000，我们只是借坐一下，等下被收钱。这边海拔1000哦。下大雨啦。对啊，雾也超大的。好，我们先躲在雨棚。那不如我们现在就来算一下油耗好了。好啊。我刚好从皮包里面拿，我们总共加了几公升呢？我刚刚手机有登记，我看一下。我们加了5.92公升，然后总共是166元，公升多少钱？今天是28.1，我刚才看那个牌价。我们走1号国道。国道1号。啊，对，国道1号。从三重这边出发，然后到我们加油站新竹的竹东站哦，加油站。总共83公里。那我问一下 GTP 好啊，等一下要打个字。好，快转。这里是怎么除啊？给 GPT 除就好了。拍到了。那我等一下截图好了。哦，打雷了。哦，总共是14.02哎，所以每公升可以跑14.02哎。哦，这样是好还是？非常好啊。非常好吗？对啊，代表我开车的技术良好，就控制的油门很刚好。我没有特别去想说轻踩或重踩之类的。冷气有差吗？开冷气有差？对，而且我们今天，我们山下的时候是很热的，是山上才冷。开很强哎，所以我们开蛮强的，有差，而且我们还载重很重哎。那其实8人座的还蛮省油啊，虽然就差第3排了，算蛮好的。对啊，14.02，一般很多人都大概13，好一点都13、14。有些人是12点多，其实都算不错啦，我觉得。我看好像有13点多。所以我觉得打雷，然后狂风暴雨，好冷。还蛮酷的比我想象中蛮好的对啊，我还以为大概13点多而已。分享给各位。哇，雨好大，我快逃了。好。真的很狼狈的样子，你全部都湿了。来，呀，叫小火山，人很冷。哎呦，你赶快进去，赶快进去。打雷呢！现在车上躲雨。哦。啊，冷哦，而且好冷哦，完蛋了。雨越下越大，全部都湿。这是 JetSpace 的数位仪表板，它上面记录了很多资讯，还有平均油耗跟车速的部分，还有胎压，然后盲点侦测设定跟安全带。安全带的话，只要座位上有人，它会侦测到；如果没使用安全带，还会闪灯。然后我们这个扳手是它提醒我半年的，差不多要去做保养的。好像没雨喽。那个云啊，稍微出来了，有光的。
出太阳了，然后没有雾了，然后我们决定要走这边上去营本部看一下。颇凉，一点都不像夏天，还棒优哦。冰箱等一下拿来冰一下，冷藏跟冷冻的，应该没有人忘记带走吧？看有没有什么可以吃的，没有，还有冷冻的。就冷冻。好，先厕所啦。哇，有饮料贩卖机耶！哇，还有那个八宝粥哎，哇，花生牛奶。我跟你讲，寿丸。哇，寿丸，大家都想要吃有料的。有料。有料。太透了。厕所哦，它的 WiFi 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哎，你这样公开给别人看，应该大家都知道吧？请大家上来这里用他的 WiFi。我第一次看到这么干净的镜子，哎，真的。通常营地的镜子都不会都干净。哦，好多镜子哦。这里有饮水机。你看，我等一下可以吹一下。衣服湿掉了，可以吹个有吹风机。它上面写说这里是比较大的卫浴，它有3个卫浴的样子。哦。然后蹲的有4间，哦，这边是坐的。哦，开灯。坐式跟淋浴一起。挺干净。对啊，这边是淋浴间，沐浴乳、洗发乳都有。然后这件一样。一样的。开灯。一样的。然后凉气也关灯。哇，好露天哦。对啊。那样会不会被光线很棒哎？会不会被叼走？什么叼走？我们再把衣服吹干。我们去营本部看看。哇，现在太阳出来了哎。云还是很厚。但是天气变好，没下雨了。那营本部平日不知道会不会开哎，因为今天只有我们这一站而已。它2楼有民宿。哎，24小时营业贩卖部。城市贩卖。哦，有东西哦，有可以买东西吃啊！哇，看看，哇，这边要怎么买？它有写价格吗？城市商店啊，钱放那里啊，可是它有标价哦，有标价。这个面50。哎呦，你想讲什么？这个40还可以。哎，这个嘞，这个可乐25还可以。哦，这个70还行。这100块还蛮 OK 的。哦，爆米花。对啊。等一下晚上如果我想吃的话，我带他买100块而已。居然还要卖酒哎，这也太诚实商店了吧？这酒不会被赶走。还有高粱酒。还有卖电风扇。对耶，电风扇。好咸200、1000，可乐25还可以。哦，这个花生牛奶外面售完了。它是卖多少钱？35，外面的贩卖机售完，这边有。维力炸酱面45 OK 啊，还有卖公仔。手办哦。有多利多汁哎，多少钱？没有。哦，10块钱好像可以，小包的。现在买一个。你要吗？皮包。你饿了吗？那你还要吃什么？晚一点再看爆米花。哎，有小熊饼干呢，50块。买个10元的多利多汁。好，我们来诚实商店，我用10块钱拿10包。钱放到这里，然后里面也有钱，然后我就拿10块起来，然后再丢进去。好，好乱弄乱交。哥。哎，有小泡芙哎，40块，拿当吃。多利多汁，你知道吗？边走边吃会被那个纠察队登记。现在没有这东西了吧？现在没了吗？现在还有什么纠察队吗？现在可以边走边吃吗，小朋友？什么小？不是啊，我们以前在国小、国中边走边吃会被登记学号，好哦，会有纠察队。你在讲，没有人知道你在讲什么了。真的吗？哦，前面的山，好清楚哦。哇，这边拍照一定很漂亮。哦，这边是这样拍过去竹林吗？很棒哎，感觉什么主公跟公主都会出现的。主公，人家会不会说我是猪啊？你本来就是啊。哦，对啊，吃。这个是肉羹，这个站板，它很大哎。这个感觉就是最棒的区域啊！如果喜欢站板区的人，这个区域应该最好。我刚才讲错了，这种独立的才比较贵，那种连在一起好像就是跟我们一样价格。哦，这个好棒哦，这个才够大。那些，对啊，在那边在整修啊。应该是。
这边山上哦。你在用天幕啊？对啊，我用吸盘。哦。再高一点会更好。哎，今天要做什么呢？要先讲吗？好吧，那你就先做吧。然后切一下这个。那会不会太大？但分量太少了，这个分量怎么敢够我吃？等一下，还会合在一起。好了，你煮的什么小汉堡？蘑菇汉堡，这么健康，这么养生，对，很可爱吧？这size我好像吃不饱哎。等一下还会有别的，试吃看看。小笨啊，我可以试吃的吗？可以啊。好，可以吃这个啊。最大的，拿一口吃吗？怎么了？还蛮好吃的。真的吗？我吃就知道，稍微冷掉了。嗯。上面烫的，上面是冰的。因为是现在有点冷，63度。你要烧啊？好了，我把它拿过来。哇，他说不能在旁边。我们的新玩具，这个迷你的焚火台，请说，太老舍了。嘣
棒出的 Bun Stuff Mini。它真的蛮酷的哎，它一样小小的烽火台，然后它不只可以喷火，它也可以用酒精膏，然后它可以这样子酒精膏倒进去之后，然后再这样把它盖起来就洗掉了啊，蛮酷炫的，安全。对啊，我们没有买酒精膏，所以我们要用木材，第一次用，试试看哦。这个锅子啊，我们就准备这次用完就把它丢了，因为它也用了一段时间了，所以请不要觉得说为什么被我们虐待成这样。这次用完它就可以寿终正寝了。它这个木材只要一点点就可以火超大的，因为里面好像有，它就是有进气孔啊。对，还会，所以它导致它其实只要一点点木材就可以火超大了，会流通。对啊，刚刚不知道啊，丢了一堆木材，结果火超大，火超大，吓死人哦！看夕阳。好美哦！发现这边夕阳好美。哎呦，我就把龙虾放下去了。龙虾？是谁在笑啊？猴子在笑。又听到新的动物声。有哪？哦。煮好了。龙虾。哦。你先吃。我先吃吗？它不会很咸。之前买好事多好像比较咸一点。好事多超咸。真的。我再一口就好。不用不用。好奢侈。这龙虾还蛮大的。海鲜浓汤，刚好现在凉凉的。喝个浓汤，你还好吗？太开心了。开心什么？终于吃顿好饭，好饿哦。那个汉堡好小啊。这是我们第一次车路，然后尾车边帐。尾车边帐。好。对的。为什么都要放扁扁的？还没好哦。这什么奇怪图案啊？就跟你说还没好。
这个看起来很不错哦。对啊，你的好好看，好好看。你说我长得很好看吗？看戏呢？看戏感觉会被检举。来喝好喝的。这次终于记得了。对啊，鸡尾酒葡萄沙瓦。还蛮好喝的。然后收一收就要准备去洗澡、洗睡。给它用充气杖，充气床垫。对，充气杖，大家充气杖。有没有人可以赞助？有人想要充气杖，充气杖很方便。这位小姐想要充气杖，好贵。谁会赞助啊？这么贵？超贵的。是不是有果肉？果肉？还是我喝到什么？真的果肉。果蝇的肉，好恶哦！果肉啊，简称。有人想说，吃水果到底有什么好拍的？这就是我们日常。但说真的，这次尝试的车路，我觉得还不错哎，少了搭帐篷。但是会不会因为这一次以后就不搭帐篷？我是觉得不会，因为我觉得搭帐篷有搭帐篷好玩的地方，有不一样的地方。虽然蛮辛苦的，但是就一个堡垒的感觉。像厉害的样子。哦。这是我们晚上的样子。现在在用充气床要睡觉了。充好啦。好啦。很暗的。这样很大。准备要去洗澡啦。洗睡。准备睡觉啦。晚安。晚安。还蛮舒适的。睡啦，拜拜。晚安。谁撞到声音？各位早安啊，好像还不错，香甜。来。去介绍营区，但是这个营区很漂亮哎，很漂亮，但是比较大。我们之前去的都没有这么大，对不对？有点像是度假村的感觉。度假村的感觉，对对对。原本不过去哦，这边就是 A 区嘛。对 ，A1、A2、A3、A4，然后营本部，然后这边是 A5、A6。A 区这里有个卫浴，E1到 B4在这里。哦。平日也是950，我们也算是又到100元露营区哎。950差50块就变1000元了。对啊，但是也是100啊。然后这边就是我们 C 区，大树下是 C6，然后隔壁是 C7，然后这边是 C1到 C4哦，这些都是950平日。独立的站板区 C5。它是1200，它的景观很棒哎。这边是1万到3，它这边是14。下面也是1200哎，因为它是景观区嘛。对啊。它这边有小木屋跟民宿，就是也可以选择。然后那边是 F 区，就是 C 区过去是 F 区，是雨棚区。我们昨天躲的地方。大家要特别注意的是，他们的站板是比较密的，鱼骨钉可能下不去。哦，鱼骨钉下不去啊？它上面有备注说比较密。我们还没用过站板的耶。对呀。之后路看站板。这有分开一点。这 VIP 区。哦。那小木屋。景色也很棒耶。小木屋。这边平日也可以夜冲哎，还蛮不错的。别的营区都只有礼拜5可以夜冲，下次可以来试试看。
啊，我们终于要来吃早餐了。来做早餐啦。对啊，我们刚刚稍微整理一下，等一下撤收应该会比较快哦。嗯，对啊，我们睡超晚的。对，我们应该是第一次睡这么晚吧？因为在车上，然后又在树下，所以其实没有很热，很凉，还蛮舒服的。突然觉得路好像不错哦，觉得如果懒得搭帐篷的人，可以考虑买厢车。然后我觉得 Jet Space 还蛮不错的，这台车是自买的，因为比较过真的蛮喜欢的。配一个荔枝风味气泡饮，不是酒。来吃啊！起来，看起来好好吃哦，蟹肉棒起司蛋三明治，真的好吃。这样人家会不会说我们每次都说好吃？哇，难吃又不难吃啊！我要选那个里奥纳多 ，Cheers。他没讲话吧？收完了，东西好像变更多，好像是哎，为什么？越煮越多。测收完毕。去买零食了吗？决定在离开前去银粉部买零食，零食在手，零钱在手，零食在口。零钱在手，零食在口。我乱讲。你去找你的千元请投入，对，100块直接放进去哦。他说如果没有需要找的话，就直接投入。好。好。有人买到他心心念念的爆米花桶，要被骂喽！要变胖喽，开心！这样好像在什么很厉害的农场。等等，有要去哪里吗？等一下去什么青蛙下蛋区？青蛙的头。到结果雨下大了，完蛋了！哦，越来越大，那超大的、啊！哇，山区的天气说变就变，大变，雨超大，决定就回家了，决定撤退，直接撤退。啊，太夸张了，没办法，直接撤退。跟青蛙石说拜拜。对啊，青蛙石拜拜。有缘会再相见的。对啊，好可惜哦。下山了，拜拜。来。现在已经在板桥了，然后想说来下山之后才撤的，因为这样子直接滑下山那不算。如果从平地的话，那应该是位标板13.6，其实蛮不错的，就顺顺的开，又蛮省的。